所谓命运，是在某一时刻，你明知道自己有千万条选择，却永远只能选择那一条。什么样的事情是有挑战的？我觉得首先得在自己舒适圈之外，在你能承受的专业能力的边界吧，你得做那种很难的事情，你才会不断不断地扩大自己。因为其实之前一直在从事演艺工作，然后后来慢慢也发现拍戏其实挺好玩的，希望今后能把演员这个身份能做得更扎实一些，然后所以希望能够进到专业的这种艺术院校里面多学习学习。因为今年也要成年了，其实也必须拿作品说话，然后拿实力说话，可能会有一些就是自己的那种探索，然后一直在寻找，看看自己到底会适合什么，自己喜欢什么。我是希望能在各个方面，就不光是演戏，包括跳舞，然后自己出的音乐作品里面够更多的挑战自己。我喜欢变化，因为每一次变化你不知道会发生什么，就很奇妙，就那种未知感。这三四年最大的变化，我觉得我性格比以前更加适应和外界人相处吧，反正就是更自然一些了。其实不到五年，但其实现在每次上台之前还是紧张，然后你站在舞台上面稍微适应一下，然后基本就会放轻松，自己会去想很多事情，然后想着想着就会发现里面有很多其实值得你喜欢，然后值得你去享受的一些点，你就一直在意他们就好了。上舞台其实你是在做自己喜欢的事儿，然后你也有事情去干，所以就会有一些易烊千玺自己的东西出来。